不过，柏林前夕啊，全球还是关注在赖清德即将就职呢。除了在各国有50个访团要来到台湾祝贺，那么最备受关注的就是台美关系是越来越好，来到史上最好。因此，今年呢，美国 AIT 昨天呢也发布了这个贺文，就证实了这是在代表美国人民的这个访团将要来在祝贺台湾总统赖清德的就职典礼。这当中代表的有派了谁，因此也成为了亮点，包括了美国前官员这一位前总统。特助迪斯呢，以及啊他们的前副国务卿，再加上台湾专家跟 AIT 有关的，除了普瑞哲呢 ，AIT 主席以及处长都会呢是成为这个代表团里面的亮点。不过中国当然呢又受不了了，包括了在520呢有这么多的国家的访团要到台湾来，让中共无法接受。能够看到共机共建近几个州啊不断的逼近台湾，甚至已经开始模拟呢遭到外国船舰要攻击，但是美方又再度谴责了。认为呢，不论是美方或各个国家派团到台湾呢来祝贺，这只是一般的这个外交的常态。认为北京不需要如此来挑衅。